I could be red, I could be yellow, I could be green, I could be purple, I could be black and green and white, I could be every color you like. 上传。你干嘛呢？我等点赞嘞。哎呀，赞什么呀？20个赞了。我跟你说啊，金靖啊，你都快60了，不要搞那些年轻人，搞得花里胡哨，我身体受不了的。你什么受不了了？我叫你紧跟这个时尚嘛，你不跟，我跟你没什么好聊。我现在跟抖音的网友很有的聊的。你不要聊了。今天是什么日子？今天是过年，孩子们一年到头回来不了几次，我就想跟他们聊聊天。我跟你说啊，今天你做一个表率作用，手机交出来。哎哎，拿来。哎，哇哦 ，You can really dance， 哇哦 ，You can really dance， 哒哒哒，哐哐哐，哒哒哒，哐哐哐，哒哒哒，哐哐。不要哐了。今天过年啊，你不要让我给你表演一个当场去世，好不好？哦呦，你不要瞎讲呀，你不能离开我的呀。那我手机给你好了，哎，但是一会儿他们来了，你怎么拿他们的手机？难不成你还要搜身啊？哎呀，搜身肯定是不行的了。不过，我早有准备，你看看啊，这是我准备的安检门，只要拿着手机走过，他就哎，哎哎，让手机无处遁形，我要开开心心地过大年。Zara， 这个秀非常的重要，你不要乱搞好不好？宝宝，啊，妈妈跟你说了多少次了，不要再刷这些小恶，他们不会喜欢你的。他们喜不喜欢我是他们的事情，我喜不喜欢他们是我的事情。妈妈，投票通道马上就要关闭了，我要抓紧时间给他们投票。那我们边走边投好不好？哎呦，什么东西掉了？没有掉东西啊。嗯，走走走。不对，你爸爸呢？啊，爸爸！哎哎哎，守家守家守家，兵线兵线，你控他呀，你放大招啊！哎呀，我心太崩了呀！快点，我们奔跑起来好吗？快点，来不及了。你很差，我你真的要来了，要来了。哎呀，哎呀。好好好，那再联系啊。哎，不好意思。哎，爸，你这弄的什么呀？哎，今年过年不收礼，收礼只收破手机啊。交出来，交出来。哎呀，哎呀，呀，这大孙女，呀，这大脸盘。那个手机交出来。哦，这干嘛呀？啊？5个手机，3个小灵通，都什么年代了，还不让用手机？呀，这大脾气！爸爸，女婿，手机，谢谢。哎呀，还有我的钱包。哎，他还带个钱包，你看。空的，进去吧。好嘞。哎，我跟你们讲啊，进。哎，我都说了让你以身作则，手机拿出来，交出来。Run。手机交出来。加油！交出来！加油！没事，出发。妈妈，我接住了。哎，爸爸，给。哎。重申一遍啊，今年过年我要过一个踏实年，我不要再让手机来干扰我的生活，手机就放在我这里。知不知道为什么不让你们玩手机呀？就是因为你们看，好好拍一张全家福，就我一个人抬着头啊，你们都低着头在干什么？主要是呢，你有点不合群嘛，你跟我们一起玩手机那就完美了。对比呀，对比呀。我说你呀，就是你每天就在刷抖音，每天就在那个刷抖音，但是刷抖音是好的，但是你就不能刷刷锅嘛。哎，各位宝宝们看看我这个脏脏锅啊，这个色号很显气色的啊，来5、4、3、2、1，买它买它买它。卖完了哦，
已经卖完了，那我们来下一个商品。主播，这个手机是你的吧？是的。加法伺候。我错了。